咱整个看这个作用是卖讲嘛哈。这咱这个点位也设定完了，好来。所以这里一个，接下来 I/O 表，I/O 表咱这个要看的是这个 DI 是啥？有跳正确的吃完开关，吃完关个 read switch， 所以叫做啥 ？read switch 我加写紧的 ，read switch 代表一的时候是代表 close，C-L-O-S。好，各位同学一定会问我说，老师你为什么不要写 close，C-L-O-S-E？ 有时候我们在写软体的时候，刻意会用这种摇摆字眼。第一个缩短，一个单字我都要缩短，知道吗？这里要小心一下。好 ，DI2 是侦测死亡 RS， 这个 open，O-O-P-E-N， 好啦，你结束吧。来，咱就看 DO 哈 ，DO 这点伊迄个控制五口二位法，控制五口二位法上也反应哈，所以像这个一个 clipper， 这个 clipper 的技术哈，这是动作哈 ，open operation OP。这个叫做 gripper P-E-R-R， 像对啊，这个是 open， 2是 open， 1是 close。咱安尼甲标注了，因为咱将来恁要控制的时阵吼，你有哪爱做这个动作？是安怎呢？因为我爱甲我的这个点位吼，要控制啥？我需要先做这个门是1跟2，那个电灯3、4、5、6、7、8，所以我有一个控制面板在这里。你按3的电灯就会亮，你按1的门就会关，按2的门就会开，知道吗？所以这些东西我们是需要加注解的哈。所以在这里我们总共要用到的大概在这边已经都确定了啦哈。然后这里有一个取得权限，这是因为我再讲一遍，电脑在权限的用户组里面，它已经给你设定了专家理析，110就给你非常大的权利，所以没办法，知道吗？如果是在机器上面，它会给你设定什么？一开始只会给你这个权利，那用到这个权利的时候，它的权限就非常小啊。这个电脑跟那一个我们叫 TP 教导器的差异。你要登记这个你用电这个知影无？电这个，你有没有伫遐咧改来改去的哈？好来，我们现在已经到了这个阶段了哈，差不多好，开关机的好了。我们今天假设好了，我今天要做第一题好了，我 copy 哈，加一个复制，你要做麻烦是做 copy 啊。copy 我这加一个 V 啊，对不对？把 V 改做啥？改做 R 加学号。我改小黑，我改我0549。老师的这个哈，老师的这个职工编号叫做0549，安尼知影无？你大家拢爱照安尼改，把这个档案叫我模拟一下，我知你有做无做啊？安尼敢知？用耐叫我就好。知影哦？好来，我把它打开。这里的设定知道了没有？反正奖励里面都有，然后这边更名也有了，然后那边取得权限有，现在我就是打开档案。一打开档案的时候，各位会看到这个画面。看到这个画面的话，我们要注意到上面给的画面并不好，我不喜欢那一个画面里面还有中文字。你说老师，你是不是崇洋？不是的。自从老美发明晶片以来，包含软体啊，现在作业系统 Microsoft、Android、Google， 包含了苹果的 iOS， 甚至包含 IBM OS2， 全世界无人啥软体啥样美国人，知影无？美国人用的是英语。你即摆讲全世界要沟通，咱要上亚附干，咱要啥？出现一寡乱七八糟，你看。中文它是一个特殊码，记得哈。来。老师的个性大概这样子，来，我先把它执行给各位看。画出来，这个是咱的 demo 做甲搞，这个叫做程式的执行行底下，这个叫做执行，这个较听你甲看，我甲你讲，这个设起来无设起来，你若设起来的时候，你可以当暂停，不是暂停啊，叫做停止，程式完全停止。那这一个呢，就叫做暂停哈。那现在我们这个坐标呢，就可以选 SYD 了。这里有选择各种不同的坐标，有包含关节坐标。你如果选关节坐标的话呢，我们看一下第一关节在哪里。这个叫手动，这叫咱的腰部啊，有看到无？啊，你速度会当好紧的。第一个关节是咱的腰，第二个关节是咱这个甲定了回到 home， 回到最原始的，一来爱定的哦，袂当定一个尔好来。即摆即个腰咱知影吼，咱家己转来放，转来啊。即摆即个叫做肩关节，
第二个叫肩关节，注意看着，这个叫肩关节。所以你即摆看到肩关节，以前我们叫做手背，听我意思无？肘关节来看到第三肘关节，这个叫肘关节，腰、肩、肘，知道吗？三呀，这个本体加上手背，然后接下来腕部，腕部就是从这里，第四个各位看一下。这个我会再写一份机器人基础教室哈，这个叫做腕部。腕部其实包含了3个自由度，来我们看一下，不是打第5，这个不是第5，这个做成咱的腕部啦，知影无？啊，第6个这个叫做啥个？咱的手迄三个物件吼，你要看安尼甲平咧，伊来转，知道吗？所以这个叫做腰，这个叫肩，这个叫肘，这个是3个都叫做腕部，知不知道？所以这边1、2、3叫做机械本体加手背，接下来就是腕部 A4、A5、A6，但是不用记那么复杂，完全的就是采用基础坐标 SYD。什么叫做 SYD？ 它这个定义这一点，它需要6个坐标，等一下我跟各位解释一下。好吧，等等啊。基础坐标咱叫一个base0，就是这个第1轴的这一个地方，这里。到第2轴为交界点，这边就是 base0 是在这里，第1轴跟第2轴交叉点。然后为了这一点来定义这一点，我们需要第一个6个坐标，为什么？因为它有 SYG， 所以这一点的 SYG 在哪里？咱看一下，0 x 等于0的所在，来是368，来是偌济？差不多120、119.5，后来因为咱用这个坐标来，我即马把这个搁甲恁解说，恁个听无？如果不装这个工具啊，它是多少来 ？x 还是0哦，那 y 呢 ？y 大概是368啊，g 咧293.5，无装啥物物件的时阵就293.5，知影无？上瘾的机械手背送过来就是这样子。然后当你把工具坐标拉出来的时候，因为那个这里有长度啊。所以你用了这一个来定义它的话，来我们看一下。我来甲看一下，咱来离开，你看这轴变做119.5，迄个长度安怎倒来啊？知影吼？所以即摆咱用3个点来做迄个啥项目要动的参考依据。所以这点叫做啥啊？你毋知？这点叫做 TCP，T 是 tool，C 是中心点，个 P 是 point， 就是讲工具中心点啊，好吧？如果到这边各位没有问题的话，来，这个并不是我们大重点的啦。我的做法是这样的啊，反正个等下就出来，要不我要大家开这个副程式啦。注意你等下变做黄色的，你不管哪个等下都用变做黄色的。啊，你也要拣一支吼，咱想讲遮，我来拣一支互你看。这个 glyphs 是一个英语的单字，点两个，也拣一支，点3下会怎么样？来，我选这一行，点3下。点3下的时候有一个差别，因为我们的行后会有一种打字机叫做 carrier return， 袂拍伊拍到尾啊点，佮走一行起来。然后请注意看，我按 Shift 再按右向方向键，点一支有看到无？这个有差别啦。我这个定下了后会安怎？来，我甲你看一下吼。我即马咧甲 copy， 后来我即马加一行，我甲用 End， 因为我甲迄个carrier return 我甲 copy 起来，所以我 copy 迄个就爱搁加走一行新的。再来我 Ctrl Z， 伊无爱插我，太个物件，送物件做这种代志。再来，我即摆个 Shift 过来，我用掉。再来我删掉，即摆安尼对啦吼。好来看一下，我按3下吼。好来，我现在在做一个动作。我把 carrier return 把它取消掉了，我不弄了，我到 end 了，然后我多一行，我搁 Ctrl V， Ctrl D，Ctrl D， 我看下先，我到遮，点一下，2802，开始我操作错误完，再来我把点一下 return， 各位同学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时候有没有再多一行？没有。因为我那个 carrier return 那是打字机的功能，迄阵恁若会古老的打字机，砰砰砰砰砰，叮，它会跑到下一行，知道了吗？这个叫做 carrier return 啊。
好来，我把这个用 Ctrl Z，然后再回去，好了。大致上它铁定的就是这样子。我刚刚也跟你解释到滑